阿福更应该用舌头训练器。不要这样来黄标了啊！阿伟今天要来帮舌头充电。它剥成这个最右边是最强的，然后我点上去这个。这如果没有卫生问题的话，我就可以开发成整个玩具。没有，开玩笑。哎呦，我忘记还在开着。那你们看到在第2周的时候呢，我们会看到它的这个数据上面，第2周的这一个数据呢就有所下降，可是它下降的次数有没有到非常大呢？没有那一种断层式的落差，我只能这样子讲，可能是因为循序渐进的关系，所以你的肌肉会慢慢的训练起来，但你在数据上面可以看到有些微的差异，不像是第1周可能第3天的时候还比第1天来的多。那第3、第4周这些呢，因为阿肥在录影片的时候还没有测试到。如果你跟阿肥一样已经使用过了呼吸机，还有睡眠时候的电击器，或是给另外一半的这一种舒眠的耳机，你想要一款可以让你提升睡眠品质，并且非常方便携带的设备的话，那这一台 Snollys 就非常的适合你。那实际上它的最终效果到底怎么样呢？还是要等阿肥大概1个多月以上的测试之后，才能来跟你们持续的追踪分享啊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打开小铃铛，追踪我来学习，每周1、2、3、4、5、6日晚上的6点都有可能会上片。See you later，拜拜。